朋友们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样的烦恼？春天一过，家里的各个边边角角到处都是霉点，怎么擦都擦不掉。看水池边这一圈全部都是，惨不忍睹。还有这洗衣机，今天洗衣服的时候把这皮圈掰开看了一下，全部都是霉。我说怎么总有股味道？前2天我在网上买的除霉啫喱，今天到了，看一看能不能把这些霉去除干净。如果还是不行，只能花钱换皮圈了。发霉的位置涂上啫喱。多涂一点，这霉还挺厚。再戴上手套给它抹匀。厨房里面这些发霉的边边角角也全部给它涂上。都涂好了，让它静置一晚上。现在是第2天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效果如何。哇，这一圈全部白了。大家看，这右边是昨天为了对比霉涂的，全是霉，黑乎乎的。这涂了的全部变白了。用纸巾把这个啫喱全部擦掉。哇塞，亮堂多了。洗衣机皮圈也擦了，看这霉菌都没了，都被分解掉了。这整干净，用起来才放心。像水池边啊、卫生间各种发霉的地方，用这个除霉咖喱都可好使了。刚刚我又跟商家确认了一下，他这个售后还挺好，支持试用7天无理由，还有运费险。也就是说，打开了用着不满意也可以退，家里有发霉的地方可以放心整。